忝的，我行袂去啊，要安怎？哎呦呀！哎呀，我毋是共款，规暝踮咧这个山的，安尼踅过来，搁踅过去，踅啊两只脚强强要软落啊！哎呦，我都甲你无共你啦安尼。你着较特别。我本来骹就已经受伤啊，我应该吼是爱倒搭眠床的休困的。啊，休困。嘿啊，嘿，可惜，你毋过无迄落命。啊，等咱元帅胖去，你还阁想要休困哦？哎呦，是讲起来嘛足奇怪的吼。啊，明明就看咱元帅甲韩丽花，哪拍哪摕，就摕对这边来。是安怎哪来遮拢找无人啊？搁找，搁找，也好，要搁找啊！毋知吼，咱元帅拍赢，也是迄个韩小姐拍赢。行，搁来找。来，哎呦呀！老家鬼啊，老家鬼！甲我挨一站嘛啦！是，啥物啊？叫我甲你挨哦？哦，你做也真敢讲啊咯！你的算盘阁真咬得哦。啊，莫计较啦，咱家己兄弟也毋是别人遐安尼调教，挨一个啦，挨一个啦。莫计较。好，来，我甲你挨。哎呦，袂死！来，哎呀，好，抓多大？你袂好，你这老卡鬼啊！你本来就是一个正老实的人，你今仔是咧反常啊，哪变啊歹心？哎呦，我袂水，哎呦！本来我就是老实，就是因为想过故意，你煞定定要甲我食送饭，叫我甲你爱，上无嘛，就爱叫我一声阿伯，都爱叫你阿伯啊！对哦，啦。我若叫你阿伯，你就要甲我爱。安尼毋较简单。我叫阿伯。无你咧叫啥？叫恁叫我好。阿伯，伯啊，安尼好无？真的啦，挡袂掉啊啦。哎呀，你有靠教面皮。哎呀，好啦好啦，哎呀，我去拿衫过来。哎呦，哎呀，这哦，袂使搁甲我害啊！对啊。你的意思？哎呀，夭寿！我本来骹都咧听讲跌落去啊！无安尼，要哪爱掉？较紧的啦！我衰啦！我衰啦！哼！我无认输，喊哪哩我？你可惜你的地势熟，将我骗入关在这个山壁中，我当然无认输。这你就错了，有都是兵不压诈，擒得有力擒，有地处。我是凭我的地位将你擒住的呢。哼！你有才调甲我乖，我有办法想出路走啊！世主啊，你毋免白费心机啊啦！出路只有是今仔我一个人知影。哼！你将我的阿爹拍受伤，又搁击败10万的水军无数的战船。照你讲，我应该将你永远禁在的所在，互你活活饿死。也毋过啊，我即摆已经改变主意了。你改变什么主意啊？世主。梨花已经想明了，
重任的人，竟然会甘心死踮在这个所在，伊也歹想看嘛咧。伊的父辈才伫个锁阳城养伤，连妈的母亲毋知啥物人要来奉台。四世主啊，你是平西二路元帅呢？你若是一个死，正正下着苏宝同的心意，伊即刻会率领大军攻打你中原。四世主，我看你外表俊俏聪明，为什么你甘愿做一个不忠不孝的人呢？好，我答应你就是。没错。你真是答应啊？是啊，我答应你，唔紧放我出去。我唔相信，除非啊，你对天宣誓，我和你花才要相信。啊，有个救抓。是啊，未来唔谈，无我们来见。哎，好啦，爱救我就救嘛。定山那地。相信你，我唔紧吧。放你出来哈。世主，你遮赶紧哦！你是毋是要转去中原禀报你的爹娘来提婚书？婚书，你伫个最梦看手。四灵山，你竟然会背信，我一定要互你照抓所刑。
要紧啊，花的啊，你的忠心啊是要破的我。世主，阮丧亲自的啊，做安排也无输的世主，你来的关怀呀。礼花若买，选有赛，天下处处有英才。我的啊，我安尼生啊，你是无个心肝出迄个嘴，你若真是要去叫互别人，你何必存过来这个伫咧看我？我的啊，你搁求我一摆，搁相信我一摆嘛。好啦，我搁再相信你一次。不过，你有哪共款对天就断？哈，都搁手抓。是啊，看无咯。那唔嘛，行，咱行。不，上公唔呢？袂紧啊，好啊。啊不紧就。伊千方百计就是逼我隐婚，我若是无带，就袂当离开这个所在。也好啊，我就清清彩彩甲借一个无影正抓，以求脱身就是啊。啊，你听啦。天在悬，地在低，归后就是我四重山。我若是搁骁勇就你喊的我，雷拍天，会小烟，一刀共斗四脚现九天。好啊好啊，煞煞去。那你酒的啥物纸？哈，这毋是纸。啊无，按菜我怪才叫草仔毒会死啦。长安边个嘛会毒袂死人？长安来毒死人吼，你好啊替我做棺材。哦，安那袂用啊。啊无你替我救啦，我就袂晓救。啊，我替你救，暗中我替你救大，你巧有我讲的，我插你啊，行。哎，买啦，莫安尼啦，苦短短。好啦，真足听啦。我若邀你喊梨花，头无拄天，脚无踏地，我喺半空中叫家练就好。叫家练，安尼毋才得差。好，会用啊，好紧啊，好紧啊。够啊你。丁山啊，这个无偌远就是东爷。丁山啊，你若等伊赢中了后，多会记哩哦，请媒人来汉江馆提亲。韩氏梨花，请你原谅，四境山根本就无法度答应你的份数。你有搁背信？背青背慢，背你是人生。好，你这四定山，你也搁背信？我喊你话一定要心好口。真奇怪，是安怎突然间拢找无路通行出去呢？喂，茶花，
一条路去咧。哎呀，你少年的真懵懂，啊，你要去东阳啊，再西边来，下骹遐根本就拢无路啊。哈？这拢无路？是喏。曹阿伯，拜托诶，你给我点一个明路就好。安尼哦，是讲我这是本地人啦，所以我才知影啦。你若要去东阳吼，都要爬过这个山，变过才有法度到东阳。这个山变过才会当到位。对喏。拜托拜托诶，你给我想一个办法，我会非常感谢你。办法咯，好啦，是讲你今仔日吼少年你真好运，我拄啊炸这条大条说出来，安尼啦，无我数啊累落去吼，啊你家己绑咧腰咧绑个好势，啊我再甲你救起来啦。哦，安尼也是一个办法，好，多谢你，多谢你。你家己都绑好好，来，较注意点哦。好来，哎，哦，我啊绑紧绑紧绑，哦，辛苦绑个好势。你要我落去哦。嘿咯嘿咯，你就绑个好，绑个好。阿伯啊，我已经办好势啊呢。你绑好势啊？哎，安尼甲我救去咯。好好好，若绑好势，我即马就要甲你救起来吼。好。哦，你较细一个吼。你要较小心，唔通甲我上落来。袂啦袂啦，你放心。好啦，下手。下手。好，过来。哎手。好好好。好好好好。无啦，我是讲安尼顺势继续我甲救去好，唔是叫甲绑在遮呢。无啦。啊，要我拖去。无啦，我即摆要甲你绑咧树啊，要甲你绑黏呢，还要搁甲你拖去。哎，怎么甲我叫你半空中动动去呢？你通交代。拖去